咦？点解我成日都喺 YouTube 错过咗 My Radio 嘅直播节目嘅？我明明已经订阅咗 YouTube My Radio 嘅频道噶咯。梗系啦，嗱，订阅完 My Radio YouTube 频道之后咧，你仲需要揿埋隔篱个钟仔嘅，再选择全部，咁 My Radio 一有直播或者有新嘅节目咧，你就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啊！咁样就一定唔会错过 My Radio 喺 YouTube 频道嘅直播又或者新节目啦。仲有一样嘢，千祈唔好唔记得喎。呢样嘢我当然知道啦，交节目月费嚟之前 My Radio 啊嘛。而家除咗经 PayPal， 仲可以经 PayMe 转数快或者 Patreon 嚟交月费添。王毅引美国干预中国内政，有通翻卖国之嫌。2021年11月15日，癫狗编辑室，王毓民。美中两国元首拜登、习近平的视讯峰会将会在美东时间11月15日星期一的晚间，香港时间是16日的上午举行。白宫发言人在上个礼拜五发布的声明指出，美国总统拜登将于周一晚间在华府与中国领导人习近平视讯会面。在9月9日电话会议之后，两位元首将讨论如何负责任地管理美国和中国之间的竞争，以及在我们利益一致的情况下进行合作的方法。在整个过程中，拜登总统将明确指出美国的意图和优先事项，并明确坦率地表达我们对中国的关切。美方对今次拜习会并不期待会有啲乜嘢具体成果。所谓见面三分情，至少倾好过唔倾，更何况拜习二人乃属旧识，双方都应该唔会黑口烂面，最多咪就係维尼继续以瞓唔醒嘅面目示人啫。美国最近曾有北京如侵台、华府不坐视之说，但是就看不到北京外交战狼声色俱厉的喊打喊杀。但是早几日中国外长王毅应约同美国国务卿布林肯通电话，重申中方在台湾问题上的严正立场。这一位堪称是中国史上最废的外交部长这样讲：任何对台独势力的纵容和支持，都是对台海和平的破坏，最终都将自食其果。如果美方真想维护台海和平，就应当明确坚定地反对任何台独行径，就应当信守在中美三个联合公报中作出的郑重承诺，把一个中国政策落实到行动上，不再向台独势力发出错误信号。先不讲王毅这样宣示严正立场是何其软弱，就以所谓台湾问题来讲，华府方面一向都是采取模糊策略，当然就不会就岛内的台独主张公开表态。王毅说美国应当明确坚定地反对任何台独行径的讲法，除了是不顾份制、不成体统，亦都反映出他对错综复杂的美中台三角关系历史和国际政治现实蒙昧无知。你可以要求美国不要在台湾问题上搞局，但是怎可以逼人家和你一样明确坚定反对台独呢？宣示严正立场如此这般，真是颠倒逻辑、自相矛盾，而且接近语无伦次。主张台独的民进党一党独大，完全执政，尚且不敢制宪建国。第一，就是岛内主流民意是维持现状；第二，美国反对两岸任何一方单方面改变台海现状。近期中共军机密集绕台，虽然摆明是恐吓，
但是美国一样要表示关切。美国国务卿布林肯最近在谈及美国对台湾承诺的时候讲过，如果中国以武力改变台海现状，美国将会采取行动。布林肯重申，美国在两岸问题上的角色是确保台湾具有自卫能力，对抗中国可能采取的任何极其不幸的行动。当然有人会说，台湾就真的不幸做了美国对付中国的工具。调返转头讲，中国又何尝不是将不排除武力解决台湾问题当作与美国讨价还价的筹码呢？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过去两年不断就中共在香港打压人权的倒行逆施表态和有所作为，这个是信守人类普世价值的应有之义。但是北京认为这就是赤裸裸干涉内政，所以必须强烈谴责，坚决反对。现在王毅要美国明确坚定地反对任何台独行径，可不可以理解为请美国帮拖解决台湾问题呢？如果是这样，即是引入外国势力干预内政了噃。严重啲讲句，咁就系通翻卖国咯。多谢各位收听、收睇同埋分享本节目，请付费支持《癫狗日报》，多谢大家。